地球上最高的山是珠穆朗玛，那太阳系最高的山，你知道是哪一座吗？就是火星上的奥林匹斯山。咱们今天就来聊聊火星。火星这个名字呢，是咱们中国人的叫法。那时候呢，观测宇宙的条件有限，肉眼只能看到5大行星。然后呢，咱们老祖宗呢就按照金木水火土给这5大行星命名了。西方人叫做 Mars 战神星。火星呢非常有意思，体积不大，大概相当于地球的1/6。虽然叫做这个火星，但是呢它上边很冷，它也和地球一样绕着太阳在转，但是呢它的转速比地球慢得多，大概就相当于地球速度的1半。也就是说呀，地球转一圈是1年，它转一圈呢就相当于地球的2年。那么火星呢绕着太阳转，它就有4季，就有春夏秋冬。但是呢它的夏天呢也没有很热，整个夏天最高的温度呢也就27度左右，冬天呢非常冷，零下130多度。那么从火星的地表结构来看呢，南北半球完全不一样，北半球特别的平坦，南半球呢全是坑，就感觉那些小行星呢都喜欢往这个南半球上撞。当然也有可能是有一部分磁极的原因。那么火星上最高的山开始说了叫奥林匹斯山，高25000米，相当于咱们地球上最高的珠穆朗玛峰的3倍左右。这个高度就真的像是我们神话传说中的不周山，感觉就是连通了天地。那么火星上的山为什么会这么高呢？有人推测就是火星上的山呢可能是由岩浆堆积而成，而这个火星的重力呢又特别小，火星上的大气呢也特别的稀薄，只有地球上1%还不到。大气稀薄呢就意味着守不住热量，所以它的这个温差就特别大。大到什么程度呢？比如高度75厘米这样一个高度，温差能达到14度。也就是说，你下半身在过夏天，你上半身就在过冬天。一直以来呢，人们都怀疑火星上是有生命的。为什么呢？就是自从上个世纪70年代开始，人们开始观测火星之后，就发现了很多的证据，证明这个火星上有可能是有生命。最早呢，就是1971年的时候，水手号计划水手9号，他就发到这个火星周围去绕着火星转，拍了很多的照片，就看到火星表面呢有很多的痕迹，就像水流过的这样一个痕迹。于是呢就怀疑说火星上原来有河流。那么根据它这个痕迹的长度和宽度来判断这个水量有多大呢？大概是亚马逊河的100倍。这是非常恐怖的一个数字了。因为这个亚马逊河呢，它虽然是世界第2长，但是它是世界上流量最大、流域最大、支流最多的河流。它每年注入大西洋的河水达到了6.6万亿立方米，几乎相当于全世界河流汇入大洋总河量的1/6。所以说这个火星上呢，以前可以说是洪水滔天。那么既然有那么多的水，有生命的机会就应该会很大。然后呢，人类在1976年就第2次发射了探测器去火星。这个探测器呢叫维京号，又叫海盗号。这个飞船呢就正式的在火星着陆了。着陆到火星上之后呢，它就采集了很多的这个土壤样本，就往这个土里面呢注入营养液，然后呢去分析它的成分，就想知道这个里边究竟有没有生命。结果呢就不仅没发现生命，连有机物都没发现。那就在这个维京号上呢拍摄了第1张人类的火星表面的照片。过了20年之后，NASA 又发出了一个重大的消息，就是他们发现找到一块火星上掉到地球上的这个陨石。这个陨石里边据说是有微生物的化石。其实到目前为止呢， NASA 一共收集到57块火星来的陨石。它这个57块陨石里边呢，有3块就有微生物的化石。好，得到这个消息之后呢，美国马上又振奋了，于是呢就立刻又发射了火星探路者号。这个探路者号呢是1997年的7月4号美国独立日这一天登上火星的。
已经过了20年了，所以这个探路者号的装备呢就非常的高级。它呢是由2部分组成，一个就是着陆舱，这个着陆舱呢能跑出来一个小汽车，这个小汽车呢就是火星探测车，叫旅居者号，它就伸个棍子，然后伸出来，上面就有测温度啊、测量大气啊，这样一些功能。火星大气呢95%都是二氧化碳，有3%的氮气，还有少量的甲烷。这个甲烷呢，它也是让生物学家和天文学家非常的振奋。为什么呢？有甲烷呢，就很有可能具有生物甲烷。这个东西它不能够在空气里稳定的存在，它如果在空气中的成分很稳定的话，就说明不断的有地方在喷射这个东西。地球上的甲烷主要是2个途径，一个是火山喷发，一个呢就是微生物它自己的分泌物。那么火星上呢，它目前没有发现在喷发的火山，所以呢就只有可能是微生物分泌的，那就说明啊这个地方有生物。它不是有那个小的火星车嘛，就那个车，然后下边呢它有那个 X 光的探测仪，它能够分析岩石的成分。这个车子呢它就到处跑，它看见了石头呢就分析，它就分析了很多的岩石，发现火星上呢很多的都是安山岩。这个安山岩呢是标准的火山岩，里边含有大量的石英，石英的形成就需要火山活动和水的存在。这个从一个侧面也就印证了火星上很有可能以前有大量的水。当然除了安山岩之外呢，还有一些硕岩，就是沉积岩。沉积岩呢它是由冰河或者是水来形成的。一直到2005年的时候呢，这个欧洲航天局就 ESA， 他说他们发现这个火星上呢是有冰湖的，但是呢是固体。只要找到了液体的水的话，那边真的很有可能有微生物。据此呢，科学家推测火星以前的样子在几十亿年前，很可能火星呢是一个温暖的星球，上面有厚厚的大气，而且呢有海洋。那么不知道就什么原因呢，这个大气就消失了，然后海洋也慢慢的就没了，就形成了现在这个火星的样子。现在你要说单纯的说这个海洋是蒸发掉的话，但是你要说火星上的海洋是蒸发掉的话，其实是不能够解释的，因为它这个量太大了，所以说单靠蒸发是蒸发不了的。然后科学家就推测说，很有可能呢这个水呢就渗到地表下面去了。2018年的时候呢，这个洞察者号就是为了去看一下这个火星下边有什么。这个洞察者号它能打洞就是往地下钻，它就是想看看这个里边的成分到底有没有生命。那对于火星上的大气为什么会消失这个事情，科学家呢他有一定的推测，他们就觉得可能是被这个常年的强烈的太阳风慢慢的给吹掉，给腐蚀掉，吹走了。我们之前说了，地球上的大气没有被吹走的原因是因为有磁极，太阳风过来的时候呢就被我们的磁极吸走了。其实这个科学家推测火星上以前呢应该也是有磁极的，火星就曾经像地球磁场一样重复的交换磁北和磁南，就南北极慢慢的互换。但是呢一旦到了火星内核冷却下来之后，就像这个发动机没油了，磁极它也就慢慢的停止了运作，就2个极点有可能越靠越拢，越靠越拢，就有可能发生这样的一个移动，然后就抵挡不了太阳风了，南北极不工作。所以说磁极移动是一件非常非常可怕的事情。现在地球的2极它也在移动，不过它幸好它是这样慢慢的成对的移动，所以我们的地球上的大气就不会被太阳风吹走。战争、疾病和污染迫使我们人类寻找第2个家园。如果我们人类的文明真的到了把地球资源都耗尽的那一天，都没有找到其他的让我们的文明延续的方法，那么移居火星可能是我们目前最后的选择。好，下期再见。